然后呢，我告诉你们，没有。你们这么多人都没找到？是啊。既然他不吃软的，那我就给他来硬的。我都说了，我没带什么东西。来，直播间5700人，马上6000人了，所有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，来，不应该呀。咱们打包正能量来。不是姐，会长。刚才他是不是还在打电话？那对，说明他在跟人家打电话，说明这烈焰之心必然在这个船上啊。电话给到他了是吧？他出关口，他大晚上的，来他带了过来很多钱过来。你把电话给他了是吧？好，我已经给他了，已经可以了。那我跟你说的，弄好了没有？已经弄好了。他手机上给我弄好了没有？是的，已经弄好了。 OK， 那就 OK。姐，会长，这么的，他是不是家人们？我们整个船都找过了，里面就刚才只找了一箱那个米，知道吧，家人们？没有找到我们要找的东西，他是不是放我们鸽子了？这批货是不是被他找到其他地方去了？不可能，小伟，他不可能说为了给咱们看，搞这样一出戏，不是有必要吗？没必要，他不然呢？不是会长，你让我想想，出关口，他大晚上的出关口坐轮渡过关口，他会不会把东西交给别人去其他地方折走了？然后呢，他假装在这里？不会，也不会。那他为什怎么整个船都没有找到东西呢？如果说我们根据调查的话，这个东西就是今天晚上就要折走的，那么刚才他跟他一个兄弟在这里是吧？小伟，你看这些东西他要运出去，他肯定是要躲检查的，对不对？就像我刚刚跟你说的，他没有合规的手续，他是偷偷的要把这个东西拿出去，对。那他不可能光明正大的把这个货放在船舱里面，放在明面上。你想想，他就算从咱们这出去了，他进到外边的关口，是不是也要经过检查？对。所以我告诉你，烈焰之心这批货，他绝对没有放在船舱里面，不是在明面上咱们能看到的地方。不是，会长，你的意思，他会用这个船把这个东西给折走？你们那边找到了吗？他一定是用这艘船。但是他不会就是放在明显的地方是吧？是不是这个意思？那现在只有这种可能了。那我们要不要再找找？来，直播间家人们，你们说要不要再找找？来，所有兄弟们来，把小五哥让2个人陪好小五哥，让他不要乱跑乱动，待在那儿就行了。然后其他人全部整个船角角落落前后全部边上全部给我找一遍。明白。好。家人们，我告诉大家啊，既然事情已经到这一步了，小五他有他的那个啥，今天我阿伟能在这里找到他，那我也有我的那个啥。我希望直播间此时此刻5500人，将近6000人，来，所有干爹干妈们，今天晚上阿伟需要你们的见证哦！支持阿伟的所有哥哥姐姐叔叔阿姨，把3个字儿给我扣屏。然后赞不要提，赞直接给我点到200万。我希望维护好咱们的直播间，家人们。小虎，你识相的话，你现在赶紧把烈焰之心交出来。来，家人们，把双字给我点出来，来，双字给我点出来。怎么办，姐？协会长怎么办？东西他是不是安排别人去弄到其他地方去了？还在这艘船的边角。让那个干什么？那个是会长是吧？怎么了？好歹你是个会长啊，你到底想干嘛啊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可别乱来啊，小心我向协会举报你啊！还有，把我的手机还给我，把我的手机拿过来。我行得端坐得正，我怕你举报。你老老实实待着吧。来，所有哥哥姐姐叔叔阿姨，把账再给阿伟点起来。会长，贤会长，他跟你说什么你不要提他的。好。你不要，他是吓唬你的，你不要提他的。来，直播间5500人，所有哥哥姐姐叔叔阿姨，咱们把正能量打在公屏上，然后把账全部给我点出来。来，今天晚上阿伟需要我的所有干爹干妈
绑了个绳子，什么绳子？绑个绳子。哪里？这是哎，这是人家绑这个码头靠岸的绳子吧？这是啊？哪里有？这是人家绑这个船靠在码头。不是哎，，这不对呀，这不对劲儿啊这！怎么水里边有东西在响？有东西在响。什么？拉一下，拉一下，拉一下。他拉得动不？哎有拉一下。拉一下，拉一下。不要太用力，不要太用力，不要太用力，是不是拉不动？这拉不动啊，啊？有点重。拉不动是吧？什么东西？我听。不是，不会是这个？哎，家人们，哇，有点拉不动了。拉不动吗？哎，我来试一下。来，慢点慢点。我力气不行。哎，不是，拉不动啊，应该不是吧？这个是应该是把船的吧？有什么东西卡住了呢？把船的应该。再找找，再找找。家人们看到没有？你们几个再拉一下看看。这个就是珠海，哦，就是这个船，我们找的没错。我再找一下，上面去看了没有？上面都看了没有？都看了。啊，上面都看了。有。我再看一下，你们都给我仔细找一下。明白。明白。这不动，拉不动啊。家人们，你们说这个东西它的走到哪里去了？你说，我相信这么牛的东西，小五不可能这东西离开他的。家人们，什么？小伟，怎么了？回走。小伟，怎么了？拉上来了，什么拉上来了？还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什么拉上来了？来，回走，上来吧。过来看一下，马上来了，李总。哪里啊？来把它拉上来。好，快！哪个上来！快！哎呀，这是什么？这是？什么？不是，这是好重啊！这不知道啥，这绑的先把它啥？解下来，先把它解下慢来。点，慢点。慢一点慢一点东西，你在干什么呀？让开！慢一点，慢一点。按住它。不要吵，不要吵，把他按住，不要让他离开这里不要碰我的。东西好不好？进去。不是这什么东西啊？你这样吧，你这样在这解开之后，咱们拿到里边吧，好，拿里边吧。明白。你别照了，别照了，小伟。不是，你这样，咱这直接去里边，去里面坐，不是去里面。直接拿到里边去。啊，在外边不行，会不会是这个东西啊？走。快，先去里边。会不会是这个东西啊？你这样，你先进去，我在这看着。应该就是这个东西，家人们，你们说是不是？是不是这个东西？家人们，是不是？来告诉我，来是不是这个东西？是的，打个是来。哎，是的，哪是？会长，你先坐过来。你这么大，你让他们打开看一下，打开看一下到底是不是这个东西？家人们，整个船都找过了，没有，对吧？东西，好吧？你真的把东西看到比我小伟陪你20多年的人都重要吗？啊？我不想跟你说那么多啊！今天晚上我这个东西你破一下，你赔不起啊！你赔不起，这个东西不是对吧？你把东西整回去，好不好，小五？不可能啊！不可能啊，阿伟！我今天晚上我也把话跟你说到这里啊！现在还卡吗，家人们？来，所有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现在还卡吗？现在还卡不卡？现在还卡不卡，家人们？现在还卡不卡？所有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家人们，现在还卡不卡？卡的话打个卡，不卡的话打个不卡。现在还卡不卡，家人们？卡是吧？这么的，那我坐外面去，好吧？这里面现在还卡吗，家人们？现在还卡不卡？所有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不卡了是吧？不卡了就好，家人们。现在不卡了是吧？
不卡了就好。这样子，既然事情都已经到这个地步了，我希望咱们所有兄弟们，如果我阿伟不开枪，我希望全场都安静，好不好？都不要说话，全场都安静。现在我想跟小五说一句心里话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卡还是不卡？到底卡还是不卡，家人们？现在还卡还是不卡了，家人们？还卡吗，家人们？不卡了是吧？不卡了，那就行，家人们啊！所有哥哥姐姐叔叔阿姨来，所有公屏打一包正能量，然后呢，咱们把赞点起来，好吧？直播间5500人，马上6000人，所有哥哥姐姐叔叔阿姨，咱们把免费的赞给阿伟点起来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现在我跟小五好好的聊一下。说实话，直播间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，小五不懂事，他不会你现在回头还来得及，知道吧？们卡是吧？我跟你说不可能啊！你先等一下，就是你先等一下，我现在还不想跟你说话。卡了是吧，家人们？直播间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来，直播间5300人卡了是吧？这边已经好了，魏总。又卡了是吧？不行，是不是还有另外一个 WiFi？给我整上。他找了几个技术人员，跟他们刚才一直在打电话。要不连另外一个吧？行，来，行，魏总，我给你。